大家好，我是新妈，今天又来分享一个止咳小妙招。自从阳康之后10几20天不咳嗽，但是咽喉里总是有痰，咳不出来，咽不下去。有时候说话急了，咳2声，好像又会吐出一点点有痰粘出来，多数是因为咽喉异物感的存在，时不时还要清一清那个嗓子。这种现象很多人都有，我也有。今天就用枇杷叶来分享一个祛痰小妙招。枇杷叶清洗干净，再准备3个橘子皮，也可以用陈皮，有陈皮更好。橘子皮剥下来清洗干净，洗的时候我放了一点食用盐，忘记拍了。然后再准备一点葱白，如果家里有红色的干的葱头代替会更好。把所有清洗干净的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然后加入适量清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20分钟。20分钟之后，这一个止咳化痰水就煮好了。如果你的痰是很滑很粘稠，可以放冰糖；如果那个痰是白色的，就放红糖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我是新妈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。